欢迎来到我们的天下文章节目。今天我们有几个重要的新闻要跟大家分享。首先，台湾7月份的对外贸易数据显示，对中国的出口大幅下跌，但对美国的出口却继续大幅增长，增幅高达 70%。台湾财政部对下半年的出口形势较为乐观，预计8月份的出口增速会加快至 6% 至 9%。接下来，日本九州岛东南外海发生了7.1级地震，日本气象厅发布了初级海啸警报，预计海浪最高可达1米。当局呼吁民众不要前往海边，目前没有立即的伤亡和损失报告。最后，德国6月份的出口数据出人意料的大幅下滑，但工厂产出有所上升，这表明德国经济正在努力摆脱低迷期，但复苏动力仍然不足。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台湾7月对中国出口大幅下跌，但对美出口继续大涨。美国之音中文网，台湾财政部周四8月8日公布的7月份对外贸易数据显示，出口继续保持增长，不过增速放缓，但进口大幅增加，超过预期。特别值得关注的是，台湾对中国大陆的出口从正转负，而对美国的出口却继续保持快速增长，增幅高达 70%。台湾财政部统计处报告说，台湾7月份出口同比增长 3.1%， 总金额为 399.4 亿美元。这个数字延续了已经持续8个月的扩张势头，但是较之前的6月份 23.5% 的强劲增长，放缓的势头相当明显。路透社周四指出，台湾7月份的出口虽然保持涨势，但增速有所放缓，其主要原因是中国大陆需求疲软，抵消了美国订单的大幅增加。路透社之前对台湾7月份出口涨幅的预测是 6.13%， 而7月份的进口表现不错，同比增速达到 16.2%， 进口总额为351亿美元，超过了预期。据台湾中央社报道，台湾财政部统计处处长蔡美娜分析说，7月出口形势既保持增长，又放缓了增速，主要是受到多重正负因素的影响。正面的因素包括全球经济在继续平稳增长，高效能运算和 AI 商机持续发展，国际品牌移动设备的新机铺货效应。蔡美娜提到的负面因素有全球终端需求回温的步调、强度仍参差不齐，且传统产业货品依然面临国际间过剩产能的排挤。另外还有格美台风袭击，造成工作天数减少和出货延期。台湾财政部对下半年的出口形势较为乐观，认为随着猪肉季节的到来，台湾出口将会逐步向上攀升。蔡美娜还表示，随着 AI 应用进入终端用户产品，外部对台湾相关产品的需求也会进一步提升。台湾财政部预测，8月份台湾的出口同比增速会加快至 6% 至 9%。台湾拥有世界最大的芯片制造商台积电等重要企业，他们都是苹果、英伟达等美国重要科技企业的供应商。在台湾7月份的出口数据中，最亮丽的一点是，台湾对美出口继续高速增长，环比增速创历史纪录，增长了 70.3%， 总金额达到 114.5 亿美元。前一个月6月的增速为 74.2%。而与此同时，台湾对中国大陆的出口则从正转负，大幅下降 13.5%。6月份的数字是环比增长 7.3%。荷兰金融公司 N 集团周四发布的一份分析报告说，台湾目前的出口增长几乎完全来自北美市场，台湾对亚洲和欧洲的出口在快速收缩。7月份，台湾对亚洲的出口下降了 8.3%， 对欧洲的出口降幅更大，达 33.7%。台湾对亚洲的出口下滑，主要来自中国大陆和香港，跌幅为 13.5%。而台湾对欧洲出口的减少，主要是对德国的出口，在当月大幅度下降了 29%。印集团指出，台湾对美国出口的强劲增长，似乎主要是电脑相关产品推动的，而其他领域则显示出一些脆弱的迹象。报告说，如果美国发生经济衰退，这对台湾的出口造成的影响，要比正常情况大得多。日本九州岛东南外海发生7.1级地震，气象厅发布初级海啸警报。美国之音中文网，日本九州岛东南外海星期四8月8日下午发生7.1级地震，许多地区震感强烈。日本气象厅还因此发布了初级海啸警报，预计海浪最高可达1米。当局呼吁民众不要前往海边，目前没有立即的伤亡和损失报告。据日本放送协会 NHK 报道，此次地震震源位于日向滩，深度约为30公里，震感最强地点为宫崎县日南市，而高知县、大分县、鹿儿岛县和爱媛县都已接获初级海啸警报。日本气象厅将海啸警报分为3级，初级警报被称为海啸注意报，
海浪高度低于1米，2级警报被称为海啸警报，海浪高度在1米至3米之间，3级警报则被称为大海啸警报，海浪高度超过3米。日本气象厅表示，地震发生大约半个小时后，在九州岛南部海岸以及附近四国岛部分地区侦测到高达50公分的海浪。日本地震专家们召开了一次紧急会议，分析研究此次地震对附近的南海海槽是否会有影响。南海海槽曾经是日本多次大地震的震源。日本内阁官房长官林方正表示，日本政府正在对地震可能造成人员伤亡或严重财产损失进行评估，不过目前没有立即接获相关的报告。他呼吁受到地震影响地区的民众避免前往海边。日本国土交通省气象局地震火山部官员警告说，未来1周时间，当地还可能发生强烈的余震。NHK 报道说，临近震央的宫崎机场建筑物窗户玻璃有破损，而为了安全起见，机场跑道已经临时关闭。NHK 还播放了几十位民众聚集在一座指定的山顶疏散区域的画面。在临近的鹿儿岛县的大崎町，地震导致水泥墙倒塌和一栋木质房屋受损，但是没有人员受伤的报告。日本核监管委员会表示，九州岛和四国岛全部12座核反应堆，包括目前仍在运行的3座核反应堆，都处于安全状态中。日本2011年3月发生的一场大地震引发大海啸，导致福岛核电站严重受损和核辐射蔓延的风险。日本至今仍在将福岛核电站经过处理的核冷却水排海，这也成为日本与中国紧张关系升级的一个因素。自从福岛核电站严重事故以来，每逢日本发生地震或海啸，人们就会担心日本核电站的安全。日本位于环太平洋地震带之上，也是世界上地震最多的国家之一。今年元旦下午，日本石川县能登半岛发生地震，导致240多人丧生。喜忧参半，德国出口大幅下滑，工厂产出上升。德国之声中文网周三8月7日发布的官方数据显示，德国6月出口出人意料的大幅下滑，但工业生产有所上升，这表明欧洲这个最大经济体正在努力摆脱低迷期。德国联邦统计局 Destatis 在一份声明中表示，6月出口较上月下降了 3.4%， 降至1277亿欧元，约1393亿美元。这是连续第2个月出口下滑，远远低于 FactSet 调查的分析师预测的 1.3% 的增长。与上个月相比，德国6月出口到欧盟的货物下降了 3.4%， 而对欧盟以外的出口下降了 3.5%。尽管最美国的出口下降了 7.7%， 但美国仍然是德国制造商品的最大进口国。德国6月进口了价值1073亿欧元的产品，较上月略有增加，其贸易顺差为204亿欧元。6月工厂产出增长。一个更积极的消息是，联邦统计局的数据显示，德国6月工厂产出较上月增长了 1.4%， 这一增长逆转了5月的急剧下降，略好于 FactSet 调查的分析师的预测。这一增长主要得益于汽车行业和电气设备制造的改善，关键制造业的疲软部分被认为是德国经济整体放缓的原因之一。德国经济部警告称，最新数据并不意味着问题已经结束。德国经济部在一份声明中表示，制造业的商业预期依然黯淡，表明工业活动将保持低迷，复苏动力不足。受到多重不利因素的影响，德国经济在2023年出现萎缩，但今年初有迹象表明其正在复苏。最近的数据以及今年第2季度经济意外萎缩 ，GDP 环比下降 0.1%， 表明这场复苏可能动力不足。荷兰国际集团 IN 经济学家布热斯基 Karsten Bertesky 说，周三的数据令人喜忧参半。他表示，虽然出口下降显示出持续的结构性弱点，但工业生产的增加至少让人对下半年工业的微弱反弹仍抱有希望。法新社 Copyright 2024年德国之声版权声明，本文所有内容受到著作权法保护，如无德国之声特别授权，不得擅自使用。任何不当行为都将导致追偿，并受到刑事追究。拜登对若特朗普败选和平权力交接毫无信心。德国之声中文网美国总统拜登警告称，如果特朗普在11月的大选中落败，他对将权力和平移交给哈里斯，亦称贺锦丽，毫无信心。这是他在周三8月7日播出的 CBS 访谈中透露的信息。拜登今年81岁，7月退出了新一轮大选，由副总统哈里斯接任民主党总统候选人。拜登在采访中表示，特朗普在竞选活动中暗示不接受败选的言论应该被认真对待。
如果特朗普败选，我一点信心都没有。拜登在采访中被问及他是否认为2025年1月会有平稳的权力交接时这样回答。该采访的完整版将在周日播出。他说的话是认真的，我们没有认真对待他，但他是认真的。所有关于如果我们输了就会发生一场血战的言论，拜登补充道。拜登经常援引特朗普有关如果他输了会发生一场血战的言论，尽管特朗普表示他当时是在谈论中国电动车进口的问题。在今年早些时候的竞选活动中，拜登还经常提到特朗普在2020年大选中败选后，其支持者2021年1月6日冲击美国国会大厦的事件。特朗普一直坚称2020年存在选举舞弊。拜登在 CBS 的访谈中指责这位前总统试图在美国各州的关键选举职位上安插盟友，企图在需要的时候操纵计票结果。你不能只在赢了的时候才爱你的国家，拜登说。拜登以来一直将特朗普描绘为美国民主的威胁。民众党总统候选人哈里斯有时也会发出同样的警告，但他更多的专注于积极的愿景。他的竞选活动重新激发了民主党人的活力，筹集了上千万美元，并在民调中略微领先于特朗普。法新社 Copyright 2024年德国之声版权声明，本文所有内容受到著作权法保护，如无德国之声特别授权，不得擅自使用。任何不当行为都将导致追偿，并受到刑事追究。俄罗斯库尔斯克受到攻击，当地进入紧急状态。德国之声中文网，俄罗斯周三宣布，俄军正在库尔斯克地区对前一天侵入该地的乌克兰军队进行打击。库尔斯克州长宣布当地进入紧急状态，并表示已加强了针对附近核电站的保安措施。库尔斯克州长西米尔诺夫 Alexey Smirnov 周三晚间表示，为了消灭来犯的敌军，我已宣布从8月7日开始实施紧急状态。在一次视频会议上，俄罗斯参谋总长格拉西莫夫 Valery Gerasimov 向普京总统通报称，一支人数多至1000人的乌克兰军队周二早上对库尔斯克地区发动了攻势。俄罗斯国防部在社媒发布声明称，已经阻止了敌军进一步侵入俄罗斯领土的企图，但消灭入侵乌克兰军队的行动仍在进行中。普京大规模的挑衅行为，俄罗斯总统普京表示，这是乌克兰发起的一次大规模挑衅行为。报道称，当地已有数千人被疏散。库尔斯克州长西米尔诺夫表示，过去的24小时当中，我们这里一直在英勇的抵御侵略。西米尔诺夫还呼吁民众积极献血。俄罗斯方面宣称，乌克兰军队在坦克和装甲车的掩护下，对驻守尼古拉耶沃、达尔伊诺 Nikolaevich Vodoryano 和奥尔什尼亚 Oleshnja 的俄罗斯边防部队发动了攻击。俄罗斯有关当局称，冲突中至少有5人丧生，24人受伤。报道称，乌军一直挺进到俄罗斯城市苏贾，这里拥有俄罗斯经乌克兰向欧洲出口天然气的最后一个转运站。俄罗斯国民警卫队进驻核电站。周三晚间，俄罗斯国民警卫队已经进驻库尔斯克核电站。这座核电站距离乌克兰仅60公里，拥有4个核反应堆机组，总输出功率为2000兆瓦，负责库尔斯克及周边19个地区的电力供给。俄罗斯国民警卫队宣称，已向库尔斯克和别尔哥罗德增派军队，以防范乌军开展破坏和侦察活动。周二，俄罗斯国防部曾表示，边防军同联邦安全局边防部队一道正在击退来犯之敌，并给敌人造成了重大损失。泽连斯基和华盛顿均不予置评。对于乌军是否对库尔斯克发动了新一轮攻势，乌克兰没有做出明确表态。不过，乌克兰总参谋部通报了俄罗斯对乌克兰边境村庄发动袭击的情况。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在周三晚间的例行视频讲话中，并没有提及对库尔斯克发动的攻势。不过他表示，俄罗斯的侵略给乌克兰带来了战争，对俄罗斯施加的压力越大，我们就越接近和平，用公正的力量促成公正的和平。当被问及乌克兰发动袭击的问题时，美国国家安全事务发言人科比 John Kirby 表示，华盛顿将同乌克兰伙伴进行接触，以便更好地了解事态。科比说，我觉得还是让乌克兰人来谈他们发起的行动吧，这样才更合适。我们则将继续专注于为乌克兰自卫提供一切他们所需要的帮助。俄乌边境的军事行动已经常态化。2022年2月，俄罗斯发动了侵乌战争。此后曾多次发生俄乌边境俄罗斯一侧遭到袭击的事件。2023年5月，由俄罗斯公民组成的乌克兰外籍军团自由俄罗斯对俄罗斯城市别尔哥罗德发动袭击。当时，同样由俄罗斯公民组成的俄罗斯志愿军团也对袭击行动提供了支持。2023年3月，俄罗斯志愿军团自称对俄罗斯边境城市布里扬斯克发动了攻击。
本周三，俄罗斯库尔斯克遭到攻击后，截至目前，自由俄罗斯和俄罗斯志愿军团均未就事态发表评论。路透社、美联社、法新社 Copyright 2024年德国之声版权声明，本文所有内容受到著作权法保护，如无德国之声特别授权，不得擅自使用。任何不当行为都将导致追偿，并受到刑事追究。沃尔兹与中国的关联引发攻击和赞誉。德国之声中文网哈里斯周二8月6日宣布，沃尔兹 Tim Walz 为其竞选副手后，共和党总统候选人前总统特朗普的支持者对沃尔兹进行了攻击。沃尔兹曾在大学毕业后前往中国教英语1年，此后又去过中国很多次。曾在特朗普政府任驻德国大使以及国家情报执行主任的格雷内尔 Richard Grenell 在 X 平台写道，共产中国很高兴哈里斯选择沃尔兹做副手。哈里斯和沃尔兹的选战团队则予以驳斥，指出沃尔兹一直对北京的人权记录做出批评。选战发言人辛格 James Singer 表示，共和党人在扭曲基本事实。他说，沃尔兹一直直面中共，为人权和民主而战，总是将美国的就业岗位以及制造业摆在第一位。沃尔兹曾于1989年前往中国教授英语和美国历史1年，这一年正是天安门民主抗议者受到血腥镇压的1年。当时他刚大学毕业，他与妻子后来创立了一家组织美国大学生去中国旅行的公司。他去过中国30多次，他们是那么善良、大方、有能力的人民。路透社亚洲专栏作者康和信 Hudson Lockett 在 X 平台转发了1990年美国报章对沃尔兹在中国教书经历的报道。文中，沃尔兹表示他受到中国民众的热情款待，也提到天安门大屠杀。他说，对民众来说，这将永远是很多苦涩的记忆。沃尔兹说，假如他们有合适的领导人，那么他们能成就的是无限的。他们是那么善良、大方、有能力的人民，他们不断的给予我。去那里是我做过最好的事情之一。沃尔兹会说一些中文。他结婚的日期是6月4日，表示这是他永远不会忘怀的日期，因为天安门大屠杀纪念日。他与妻子的蜜月也在中国度过。据美国之音报道，沃尔兹曾于2014年接受采访，讲述1989年6·4前夕，他感到自由仿佛席卷全球，那是一种那么乐观的感觉。他说，我记得6月4日醒来，得知无法想象的事情发生了。当时我的许多同行决定返回美国，而我觉得那时去中国比任何时候都更重要，来讲述这个故事，并让中国民众知道我们和他们站在一起。沃尔兹说，看到民主女神像被树立起来是非常神奇的感觉。沃尔兹还表示，我担心中国学生会不知道当时发生的事情，我担心美国大学生也不知道，暴政会继续存在，是因为我们遗忘了。所以我觉得纪念这个日子非常重要，关注人权。如今与沃尔兹最初前往中国的80、90年代不同，美国政界对华的强硬是两党少有的一致意见。沃尔兹表示，美中关系并不需要是敌对的，但与此同时，他在任众议员的12年里，参与制定了对北京人权记录做出批评的议案。沃尔兹也是美国国会行政部门中国委员会的成员，该委员会的焦点是人权。据华盛顿邮报报道，2009年，沃尔兹共同发起了一份对逮捕中国活动人士、诺贝尔和平奖得主刘晓波作出谴责的决议。刘晓波当时因煽动颠覆国家政权罪名被捕。2016年，沃尔兹与流亡藏人精神领袖达赖喇嘛会晤，而在更近期，作为州长，他批评北京支持俄罗斯对乌克兰的战争。该报引述如今在华盛顿的香港社运人士敖卓轩评价说，沃尔兹比华盛顿大多数人与中国接触的时间要长。他说，尽管近些年来两党许多议员表明对中国持批评态度的立场，但很少人以人权和民主为主要论据。他们大多强调中国在贸易、地缘政治和安全上构成的威胁，而对沃尔兹州长来说，总是关乎人权。美国副总统通常对外交政策并无多少发言权，不过他们可以对总统对于国际事务的看法产生影响。中国网友转发据称沃尔兹早年在华教书照片。在中国社交媒体平台微信上，网友对于沃尔兹与中国的关联是否会影响美中关系表示怀疑。一名网友表示，一个个人的意志在国家意志面前是无关紧要的，无论他是亲华还是反华，他都要受美国国家利益的制约。也有网友在微信转发，据说是沃尔兹1989至1990年在佛山教书的照片。特朗普执掌白宫期间对华发起贸易战。今年在选战中，他提及会对中国产品征收60%或更高的关税。特朗普的副总统人选参议员万斯 J.D. Vance 则称中国是美国面对的最大威胁。
综合路透社等。Copyright 2024年德国之声版权声明，本文所有内容受到著作权法保护，如无德国之声特别授权，不得擅自使用。任何不当行为都将导致追偿，并受到刑事追究。思想先驱报，成为有洞察力的人。华尔街电视特别节目，纽约时间每天早上8点，李奇博士主持，和平评点。谢谢大家收看以上节目。这是我们的编辑团队为大家搜集整理的认为有价值的信息观点，但是并不一定代表我们立场，不作为任何行为的建议。欢迎大家为我们的节目点赞，订阅我们的频道，谢谢。Great dragon breaks ancient streets, leading change with modern beats. Cities rise and towers peak, new dawn breaking bold and sleek. From the Great Wall to Shanghai, progress moves as kites fly high. Tech and trade, it's all the play, future shines brighter every day. Great dragon roars, change the cars marching strong with mighty force. Whoa. New era, new wave, fast-paced day, history made in full display. Politicians make their plea, voices blend in harmony. Policies for growth and peace, ambitions never cease. Dreams of silk and digital, bridging gaps from old to new. Fortunes build and bonds renew, nations strengthen, bold review. Traditions hold, but minds explore. East meets west and knowledge door. Complex world they navigate. China's power demonstrates. From the Great Wall to Shanghai, progress moves as kites fly high. Tech and trade, it's all the play. Future shines brighter every day. Great dragon roars, change the course. Marching strong with mighty force. New era, new way, fast-paced day. History made in bold display. Politicians make their plea, voices blend in harmony. Policies for growth and peace, ambitions their growth and peace. New era, new way, fast-paced day. History made in bold display. History made in bold display. Politicians make their plea, voices blend in harmony. Policies for growth and peace, ambitions never cease. Dreams of silk and digital, bridging gaps from old to new. Fortunes build and bonds renew, nations strengthen, bold review. Traditions hold, but minds explore. East meets west at knowledge door. Complex world they navigate. China's power never cease. Dreams of silk and digital, bridging gaps from old to new. Fortunes build and bonds renew, nations strengthen, bold review. Traditions hold, but minds explore. East meets west at knowledge door. Complex world they navigate. China's power demonstrates.